如果你问我什么动物适合跟猫一起养，我的回答是娃。特别是公猫，对小孩更是小心翼翼，容忍度高。如果你的猫能扛住乳糖，娃吃剩的奶可以给猫。给小孩选玩具可以随便买，即使他不爱玩，他也爱玩。不过也有很烦的问题，我要定期检查娃的眼睛、嘴巴有没有沾上猫的浮毛，也会担心有漏网之毛，所以我特地入手了霍尼韦尔新出的霍哈宝。它的体积比旧版的大很多，更适合我这种8猫家庭。底部加了4个万向轮，对于我家这种小户型方便了很多。而且踩住这里底部，旋转一下就能锁住不让它动，可以稳稳当当的接住猫。它的电线不仅防咬，还贴心的做了防掉设计，顶部这个接触面还挺宽敞的，直径足足有30厘米。不仅仅是猫猫宝座，还有隐藏设计体重秤。手机 APP 上面呢，还可以帮忙记录体重，甚至还能称娃。不过一定要扶好，注意安全哦。侧面还设计了一个跳板，防止腿短的猫咪上不来。这么一看，真的很像一个会吸毛的猫爬架。还有底部这里专门给猫咪整了一个挠痒刷，每当猫咪蹭的时候，毛就顺便被吸进去了。霍哈宝这些为猫着想的小细节，让我有一种张飞终于学会了撒娇的感觉。没有很正常，但有了却能带给我不一样的惊喜和体验。谁懂啊？霍尼韦尔能成为世界500强，还真是有自己用心的一套。不过别忘了，它是一台空气净化器，对猫友好只是支线，净化空气才是它的硬核主线。消杀除臭能力也得到了很大的提升，光是消杀病菌和过敏源报告就有40多项。不过你看不懂也没关系，咱们把这些报告导进 AI， 让 AI 来看一看并总结，给出来的结论也是相当科学靠谱的。检测报告真实全面，而且检测流程规范，非常适合养娃又养猫的家庭。最近想入手空净的猫家长，可以先收藏这条视频，货比三家后你会回来的。